骆驼和羊，一个夏天的早晨，骆驼和羊一起去散步。骆驼很高，羊很矮。骆驼说："长得高好。"羊说："错了，长得矮才好呢。"骆驼说："我可以做一件事情，证明高比矮好。"羊说："我也可以做一件事情，证明矮比高好。"他俩走到一个园子旁边。人子四面有围墙，里面种了很多树，树上的许多树叶伸出长来。骆驼一抬头，就吃到了树叶，羊直起前腿爬在墙上，脖子伸到老长，还是吃不着树叶。骆驼的得意洋洋地说："你看，真可以，证明了吧。"高比矮好，羊摇摇头，不肯认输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日从晨曦暮，干上一层楼。